别看，不能看。头发谁他妈是我的肯定不卷。我差点睡着了。你啊？没有，我这边他们说他看到你差点睡着了，干嘛呢？这安民不能说这个字。这个发无切60级的老板都来了，60级的哦，60级的老板发无切，打不打？打的话支持一下。你叫我看他们送嘉年华的有好多。我嘉年华有好多啊，跟你打的话，我就等一下叫老板过来送医药费给你啊。等一下把我那打了那头破血流的，你老板跑了，谁给我送去呀？我得自己出医药费养那个去治疗。一针就打好了，还有什么治疗？操！哎呦，你要有那本事，你还在这里。谁说没本事哦？你本来就不打。来个美女。哦，那个是9岁的地方，那里，哎，这个9岁在这里。Hello， 哦，哎呦，我的天，来个美女行不行？什么意思？你直播内容？哦，好的。哎呦，又被提醒了。哎呦，怎么老是被提醒哇？我们正能量的哇。哦，看来不行，我今晚上。哇，好棒！叔你好，叔哥你好。写作业去了，写作业，明天还要写作业，没有作业。不要。明天还要补课。我们是大学生。大学生也要去。今天晚上一把正常的 PK 都没打到，家人们支持一下，打一把正常的 PK。感谢漫漫人生路，感谢。现在是首次送礼欢倍，家人们首次送礼欢倍，感谢生生世世，感谢。今天晚上一把正常的 PK 都没打，哎呦，又要被提醒。来打波，家人们有空的支持打波，正能量。怎么我们白天做正能量的，晚上聊一下天都要被他提醒好多次。嘉诚，哎呀，对面这个，哎呦，他那边怎么才3票啊？差13票过嘉诚，叫他们赞每个人有5分哦。家人们有空的赞一下，有空的支持啊，有手里有空的家人们点赞，欢迎红景哥。还差12票，家人们还差12票过嘉诚，还差。感谢生生世世，感谢叶切不美切失忆，还差11票，家人们还差11票过嘉诚。失忆还差8票，家人们还差8票，差4票，差3票，感谢叶切不美切失忆，感谢你支持过了嘉诚，感谢。家人们，你们有没有票？手里有没有票？去他对面那里送7票，
他现在才3票，上7票，7票的话他就10票了，10票。全部击溃，不给机会，全军击碎。卑职正是大内密探锦衣卫。感谢一夜，感谢一夜，感谢。你问我西城，那最后是什么？他会被投桃？东厂他会被投桃？杀，东厂不敢管的事我管。一句话，东厂管得了的我要管，东厂管不了的我更要管。先斩后奏，皇权特许。最后20秒，最后20秒。家人们手有空的家人们点点赞，欢迎4代同堂，江山半壁，渡你岁月蹉跎，安倍金花。欢迎访谈醒悟。保你江山半壁，渡你岁月。来，赢了！哎呀，我都说，我还过去跟他破10。哥哥还花。最后1秒才打我哈，哥哥还花。感谢漫漫人生路，感谢一马，感谢夜切不美切失忆，感谢重启人生，感谢好事年年，感谢龙艳妹，感谢季节，感谢松平，感谢所有的家人们，感谢你们。等一下再搞。哎，跳舞是吗？啊，跳吧你。还花，你跟着我说句话。你跳个小野猫吧。我不会跳，我是自己创造的，我要跳我自己创造的。你会自己创造舞蹈是吧？开玩笑，我在开玩笑，龙艳妹跟他开玩笑啊。你赶紧跳吧。哦，好。就会离谁？面对你的背叛，无力挽回。告别你的无情，我的误会。Non ti giuro pensate, al mattino voglio te. Scusami più che puoi, non mi lasciare mai. Stringimi forte, amore, questo sogno dedicato a te. Queste note son per te, il mio cuore ama te. Better watch yourself in a this your time. Sissing out here, it will blow your mind. Camera in place and in a doing time. Which crime me attack? At the gun crime. Waste them from true, what else we find? The youth them tired living on the red line. Them no need no excuse to rob the blind. All our weapon is a crowd, they pass it down. 越来越憔悴，是为了谁？好的，谢谢你们那边的哥哥给我来点赞破10。哦，拜拜。好。不跟他玩这个也不够漂亮，这个漂亮的，这个合眼人，我看一下他黏不黏我。哎呦人家还不黏我。哎呀，要找个漂亮的，浪费你们的票，也要找个好看的，对不对？找个难看的，你们那个票也是，也是钱，不是枪打来的。咦，还不黏我喽？Hello， 帅哥，咋的 ？Hello， 美女。今天带着条件又找我来了？哪里有条件？我哪天打赢你过？哎呀，今天你就说咋打？咋打？啊？打你等一下，跟着我说几句话啊！我说什么、你说什么就行了。哦，反正不违规的。就是赢了以后，你赢了以后是吧？啊。不违规的。啊，是啊。你别整那个是那啥的啊！不违规啊。
然后你输了呢？我输了，我今晚上陪你，不是陪你那个打下一把哦，打下一把。怎么打下一把？我输了，你来决定啊，意思。我来决定是吗？啊。那先打这一把上试试，行不行？好。来，从连过来喽。闭麦，就是现在，家人们，现在是双倍的加成。